谢老师，老师辛苦了，我想你，想嘉玲老师还有林英老师，下次还可以陪我们一起去露营吗？谢谢老师陪伴我，教导我，照顾我，谢谢你，嘉玲老师，还有林英老师，我爱你。谢谢同学陪我玩，我们以后可以再见面。谢谢老师陪我们户外活动，谢谢老师教我们东西，谢谢老师陪我们吃点心。小朋友，我大班的时候，他们陪我玩，可是现在疫情，没办法去学校一起玩，所以到时候找时间再一起出去玩。谢谢嘉玲老师、林英老师，从小班到中班到大班，照顾我到现在，我很想你们，可是不知道可不可以再看到你们。我爱你们 ，I love you。哪里没说出爱？我试录一下，你刚刚讲得很好啊。不然你先帮我录起来，我要讲什么？好。我很喜欢去学校，学校很好玩，学校的东西也都很好吃，跟同学玩的也很开心。我从娃娃家到大班要毕业了，我还是很喜欢在学校玩，学校还是很好玩。小朋友，我们还会回来光华幼稚园玩的，我们可以玩溜滑梯，我们还会再见面，拜拜。哦，老师，我们要毕业了，你可以别担心，我们会回来看你们的。谢谢你们照顾我们3年。亲爱的好朋友们，我们要毕业了，最近都不能玩忍者游戏。我还是很爱你们，很想你们，希望一起过后能一起玩，国小同班一起玩。朱希言、吴延浩，记得以后跟我一起当警察哦。王柔可，最近不能常见面，希望疫情过后能一起再去玩。爱你们哦！亲爱的嘉玲老师跟林英老师，我们大班就要这样毕业了，谢谢你们照顾我3年。我很喜欢上学，很喜欢户外活动，已经1个多月没见到了。我们就要这样毕业了，很多大班的活动都取消，真是太可惜了。不过我会常常回来看你们的，运动会回来跑步的，爱你们哦！谢谢同学陪我一起玩。我要即将毕业了，我还是很想你们，我会回来找你们，大家一起玩。爱你哦！谢谢老师陪伴我长大，我要毕业了，我还会回来找你哦。再见 ，I love you。大班的小朋友们，谢谢你这些年来陪我的美好时光，我很期待你们再来陪我一次录。是李怡老师，谢谢你们
这2年教导我，让我学到很多知识，让我长大。谢谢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我不会忘记你们，让我在学校很快乐。我爱你们，金咪。谢谢老师，从我小班到大班都很用心的照顾我、陪伴我。现在我要毕业了，我不会忘记你们的。谢谢老师，我爱你，啾咪。我很想大家。希望我们可以再见面。我爱你们哦。好了，谢谢林老师和嘉玲老师每天陪伴，每天教导我，陪伴我。我很爱你们哦。跟多说谢谢，陪他好多天，放过山，摇过海，带他飞好远。最后还是要说再见，再见，下在春天。说谢谢，陪他好多天，陪他过山就很远，还是要说再见，再见，才离开夏天。再见，再见。我还是想念有你的每一天，有笑有泪，我希望有甜美。谢谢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树叶跟树说谢谢，陪他好多天，保护他不嫌累，春雨一整年。最后还是要说再见，再见，才我还是想念有你的每一天。有希望有甜美，
风儿说谢谢，陪他好多天，灯笼灯轻轻的，旅行在天边。